锵锵三人行，诸位好，哎，徐老师，哎呀，很高兴马先生还跟我们在一块儿啊。我一见你，我就老惦记你们家有那么多值钱的东西。出来怎么安心啊？保存好了。那个现在随便看，谁去都能看，博物馆。对，这马先生啊，上次说起这个中国，就反正说起电影界，有一个绝妙的这个比喻啊，这个话糙理不糙，就说啊，有的人他在做鸡。那他心里呢想着还是在做鸡，还本分。有的人呢是做了鸡呢，他却想着从良。还有的人呢是从来没做过，进了妓院呢就方寸大乱。我觉得做什么事儿敬业是很重要的。没错，职业道德。我说的敬业是指内心的真正敬业，不是做给别人看我敬业，不是这个，是我真心的喜欢这个事儿，我愿意做好，我愿意在这个门类里拔尖，这才是敬业精神。我觉得作为一个优秀的导演，将来你要在电影界有地位，人家说你不是个商业导演，对不对？我们说的很清楚，你是商业导演，那你就这样，那没有问题。如果你不是商业导演，你是一个具有一定价值的、有文学价值的导演，你就不能再拍这种片。我们还是记得我的父亲母亲啊，对对 对，秋菊打官司啊，嗯、红高粱。你知道，对艺术、对作家这种东西啊，其实呢，人们的评价是很某种意义上是很不高公平的，就是说，其实人们只看他最高点的，不看他后面的。对对对，小说哈，我们就看鲁迅，你。呐喊彷徨达到那高度，那有人说了，那我比方我巴金啊，很多人我写好多啊，我的量都不知道。你只有两个九分，我有十个四分呢、啊，我有二十个三分呢、啊。没有用，对，没有用，不算，人家就看你那最高一两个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但是现在算，只要能卖出去的都算钱。那是钱的算，钱就是得算量了。所以你们还讲文学性，我感觉最近文学界他又出事儿了呀。这个富豪榜，这叫量化，量化，量化嘛。徐老师，你肯定得吃醋了嘛。这个作家富豪榜出来了，出来了之后，我跟你念念啊，我都没想到于老师这么多钱呢。余秋雨第一位1400万，就是按照这个版税啊，这是反正是估计的。但是多少年呢？是过去的十年还是多少？近十年来，近十年主要作品啊，就是按照这个版税来算。余秋雨折算成1400万，第二名那是谁呀、啊？二月河1200万，还有第三名，这就到这个80后的作家韩，950万，接下来苏童900万，什么郭敬明850万，等等等等，里边还有什么，易中天排在第七位800万，王蒙第12位500万。我们就少一半。反正大家都问呐、啊，说你看这么多钱呐、啊，一般作家都是说胡说八道，我不参加这游戏。这甚至郑渊洁还说呢，说你如果这按行贿数字的来说的话，哈，余秋雨够判死刑的，我够判什么有期徒刑10年的。为什么行贿啊？不是，这郑渊洁就胡说嘛，就是说这不拿这个当真。但是呢，有一个就这个年轻人韩，说差不多。这个我觉得这个蛮可信的。你如果是十年的话。他1000多万，他一年也就是100多万，100多万就是海外一个教授的人工而已。这作为一个全国知名的作家，这收入不算高。我给你提供一个数字，魏辉的《上海宝贝》一本书，全世界的那个版税的收入，据他说就超过1000万，就能排在这个。对，所以不能算钱。王安忆，你看排几十名都没排到他，可是我们心目当中，王安忆还是非常重要的作家。这个数字参考了。参考，我过去就从来就不爱写字儿，就是因为我觉得写字儿赚钱好像赚不着什么钱。这下我改观，赚不着什么钱。他这个是有赖于我们现在的这个社会的整体经济的一个改善了。你过去都是给稿费，你这个书发多少本跟作者本人没关。那现在是版税了，就你发的越多，你分的就越多。那么现在再加上书也贵了，过去书几块钱一本，几毛钱一本，现在书几十块甚至上百块钱。那么他就分到这个钱，我觉得也是应该的。我觉得作家也没必要回避，只不过我看了有些人说那个他回避是什么，他可能觉得我不止这点钱吧。不，哎，我跟你说，叫我说最牛的第一名的，那得算毛主席。对，毛泽东，我那天看本书啊，我不一定记得清楚。说毛泽东选集印了8亿套。8亿套，那种小红书啊，毛主席语录啊，印了得有12亿本。你更甭说你这个稿费很多呀，你更甭说这个毛主席像章，这要照现在社会观念看，这就是肖像权呐。你那得给毛主席多少钱呢？
可是现在这些领导人的后代里边，毛主席的后人经济状况是最普通的，他们要靠这个签名像章啊这些东西来赚钱。你去对比一下其他的那些，全部需要。那个毛主席的这个事儿是一个极为特殊的事儿，他是一个国家领袖，严格说他跟作家这个生存状况没关的。好的作家，大量的作家是没有写作能力的，这我是清楚的。我在出版社，你比如说中国作家协会，大量的人愿意加入中国作家协会，写过一篇，那时候80年代啊，写过一篇文章就能加入，就不是就能加入，就是有人能加入。但有的人写过多少本书也不能加入。当时作家协会还是按文学标准来要求，像二月河这样的肯定没戏。对，二月河好像到现在他也不愿意加入。余秋雨在上海选作家协会理事落选。那么现在这个作家的另一面呢，就是人家拿了工资了，作家就变成了一个待遇，他变成了一个公务员性质的东西的时候呢，我觉得对文学是有巨大伤害的。这个问题，所以他就写应景，我们大量的文学作品是垃圾。所以啊，最近不是有一德国汉学家叫顾斌吗？骂说中国当代文学全是垃圾，说中国作家胆子都小啊，中国作家怎么着？我有老板，我拿我的钱，你我说错了，我开除了，对不对？现在作协的工资其实很少了，但是一个医疗保险还是很重要，他给他1000多块钱的工资，靠不靠这个？不过这个制度呢，很多作家就是挺留恋的。因为他们觉得多少年来我们这么已经习惯了，你现在要真的革掉，因为铁凝现在刚当选嘛，人家马上就问，他说暂时现在也不能改变这个东西，人数很少，现在一点都不少，就是专业作家，就是拿工资的专业作家。不是，我们现在的什么叫专业作家？很多拿工资，你比如我原来在出版社，我拿出版社的工资，我也去写一些东西，我算什么呀？我算非专业的，只有是作协聘请的那些拿着工资的，现在多有多少、啊？这叫特聘作家，不多。有多少、啊？比方说上海，我知道专特聘的就十来个。那十来个。但另外还有一些呢，他是2年2年聘的。那好，我现在问那个，就比如上海这十来个，他是有能力写作还是没能力？有能力写作。那为什么还要发工资呢？这就没道理了。你要没能力写作，发一点工资作为救济，说1000来块钱。你有能力，你又拿着这么多钱，你还领着一份微薄的工资，要我就不领。哎，你就说有能力，有我倒关心另一个事儿。你说有能力写作啊？什么叫有能力写作？就是说你有作品能够面试啊，有人发表，有人接受，有读者，这就有能力了。有的人写了没，就是专为了挣钱写书的，这是你心目里边的作家吗？我觉得我们就所谓畅销书啊，我们不光那肯定是作家。问题是所有的作家都没钱都不写，我不相信现在有没钱还写的作家。不过现在呢，作协呢基本上对你刚才讲的那些作，就是所谓商业写作的，他们基本上还是排斥的。这就是为什么韩寒他们争论，就这个道理嘛。就是很多人说韩寒，就是说我写了这么多了，我这么多读者了，怎么你们就把我们不当一回事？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但是作协系统呢，那有一批老人，我刚参加在上海中国文艺理论学会的这个年会，那很多教授啊作家就在那忧心忡忡，他们整天就觉得现在这个大众传媒的世界洪水猛兽，我们怎么坚持这个文学的原则、学术的原则，这个情况蛮复杂的。就是我就越来越觉得这个很，至少一些作家哈跟我像同行了，就好比说你说我们这工作体会哈，你最早啊是很单纯的，就像我喜欢文学，那我就写吧。但是一旦有点影响之后啊，你就开始琢磨着，哎呀，你们喜欢什么，市场喜欢什么，你们喜欢什么我就写什么。慢慢的呢，搞到最后有一天你会都忘了自己喜欢什么。你就现在让你说不要考虑功利，不要考虑市场，写你自己爱写的。我爱写什么？我什么也不爱写。所以他们一个形象的比方就是说，纯文学作家是自私自利的，通俗文学作家是先人后己的，甚至大公无私的，因为他紧要关头这个人物该怎么走啊，他是听别人意见的。所以呢，现在作家圈里呢特别钦佩，大家特别尊敬的是哪一类作家呢？就像史铁生这种作家，就他作品非常好，然后他又坚持不投降，然后他又很少能赚钱。所以这次作协开会得票最高的就是史铁生。是吗？哎，你知道北京的一个作家就是马先生是作协吗？我不是，我刚才就要讲的就是这问题。就是你比如刚才是说韩寒他嘛，是吧？写了很多东西，作协不承认。那从韩寒那个角度，他吵了一顿。对，那韩寒愿意加入作协吗？他现在也不在乎啊，他人家不在乎。问题就在这儿，就是不是作协把你看清了，而是你把作协看重了。你可以不加入这个事情。
嗯，因为它是一个一个社团，一个社团就是可制约你，可不制约你。你愿意加入就加入，你不愿意加入就不加入，不妨碍你写作，因为你写作是宪法赋予你的权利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是是 是，你爱怎么写怎么写，只要你不反对这个社会，只要你政治上这个不出这个纰漏，哎，你就能生存，对吧？这个，所以我觉得一个作家呢，不要把自己的这个事儿看得过于神圣。你为什么？你为你的追求，你可以看得很神圣。你说我有一个文学的梦，嗯，我跟我生活无关，我没这个，我一分钱稿费没有，我生活得很好，对吧？这是一种生存。还有一种就是，我就要拿着这个笔，我就要赚很多钱，我要生活得比别人更好。那大部分人是这个目的，那也行。现在的关键是第三种，就是说他打着精神的牌子，追的物质的位置，这就比较恶心，这就比较恶心，比较恶心，比较恶心。咱们去下广告吧，比较恶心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就我刚才说德国这个汉学家叫顾斌，徐老师还认识，我认识，是吗？那最近这个放狂言呢，就是说刚才说的嘛，说中国作家什么互相都看不起，说什么你像说美女作家那都是垃圾，甚至还提到这上榜上有名的姜蓉写那个狼图腾的720万嘛，他在讲他这个观点很有意思，说狼图腾对我们德国人来说是法西斯主义，这本书让中国丢脸，那好多中国作家抗议说我们怎么是垃圾呢？王安忆啊，和什么什么这个有很多好作家，什么陈忠实的《白鹿原》，说那放到什么时候也是大作。嗯，但他可能是指一部分作品吧。库宾是一个比较真性情的人，我认识他这个人，他有些话你知道，断章取义以后就会哎拿出离开语境。另外，关于姜蓉的《狼图腾》呢，这个德国人看来是法西斯主义，那是因为他们有狼的血统。而咱们这边呢，德国牧羊犬是羊啊猪的血统，所以那个狼呢就变成了一个呼唤。从纯文学的角度，那个作品价值是普通，但是它引起一个话题，就是对国民性的一个讨论，就对中国这个民族它的基本观点，就是说汉族啊太和平了，不好，要改这个国民性。和英国人狮子是标志，美国人鹰是标志，咱们得搞熊猫标志。他觉得这就是中国人这个弱了，就这么一个意思。我因为没看这本书，我首先不知道他小说是怎么回事，也不知道他的大致，就是他的总体观点。但是大致的我能了解一点哈。他其实这有一个巨大的误区。如果中国人，如果我们的汉族最早就是狼，我们今天就做不到这儿，就没有这事儿，就被灭掉了。一定是狼先被灭掉。你看中国历史上，他说那个少数民族不都是狼吗？一次一次被我们这羊给灭掉了。现在我们以柔克现在狼都在外蒙古。对呀，你过去的你比如侵略过，不能说侵略了吧，就是说中国历史上屡次战胜汉族执政的这种民族，像鲜卑啊，像契丹呐，蒙古啊，真包括金女真呐，对吧？这全没了，不是咱汉族还好好的在这待着呢吗？就因为羊有羊的长处，狼有狼的长处，你不能要求所有的人都是狼，那就完了，这社会就完了，社会全是狼，一会儿就全掐死了。而一定得有羊，出头的船子先烂。对，这个食物链上往往是狼虎啊，反而是最难保护的。我也听过一个人说呀，说是什么没有民族性这种东西，这只不过是一个概念。对，当然是，你也可以说它是一个话语。不是，我觉得有民族性。民族性啊，它说起来的问题比较复杂，它是一个种族问题。你比如我们来看啊，那个塞尔维亚，塞族呢，在当时跟北约发生冲突的时候，北约打了他70多天。我在电视上非常注意新闻，没见过一个塞族人哭过，这是他的民族性格。他是一个非常坚毅的民族，就是按咱们话说，非常难搞。这个人非常难搞，他不哭，他不拿哭跟你说事儿。就我们拿狗来做一个比喻，同样是狗。你像藏獒这种狗，你一碰它，它就跟你拼命，它以死跟你宣战。那个哈巴狗它也叫，见身人它也拼了命的，好像要冲上来的样子。你那么一跺脚，它就回去了。它就是这个性格上的一个差异。我们的民族因为是多次融进了各个民族的血液，所以中国人是比较圆滑，想问题非常复杂，想的特别复杂，就集大成，对，是吧？对，多个种族的血都在咱们血管里，多疑、然后能委屈自己，委屈自己，因为他的哲学中都是退一步海阔天空，对，退了，是我看好死不如赖活，对他有很多哲学能解释自己的这生存状态，而且我们的历史2000年的这个封建史，5000年的文明史都证明了这一点是能够生存的。
所以啊，他就是啊，可以玩弄一切游戏规则呀。对，你看这个台湾搞选举，你就等感觉了，咱们那个老谋深算的这个民族啊，咱讲究的是什么规则，我都能给你找出空子来，我都能给你大而化之，游而这个华之。所以你为什么好多人说西方的很多东西制度什么的，你搬到中国来，它不是那么回事儿，都能给你给变了呀？但问题是，到目前这个情况，这全球化情况，我们过去这样的这些好不好？所以这个就是很多很多的争论。这个狼图腾带出来问题，这么多人买着看、追着看，包括现在网民，你知道现在网民是最狼性的了，嗯，整天是最好大炮就打到东京去的那种，嗯，特别多的，对不对？但是要真发生什么事情，这些表面上的狼是不是一下子又会变成羊呢？又肯定的，一下子就变成羊，肯定的。怎么讲呢？因为它民族特性在这儿。我们不是一个善战的民族，不是一个愿意打仗的民族。哎，我们今天这么打就不打了。对，这么安逸的生活是经不起战争的。我不认为我们民族有经得起战争的能力。不，我是同意他这个马医生刚才讲，咱们这个中国这个太深了，什么东西进来了，他都有办法给你化掉。嗯嗯啊，怎么？哎呀，真是了不起！那个，你比如中国话啊，你比如一个外国人来学中国话，我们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来说明中国话的复杂哈。嗯，最第一句要学的话肯定是谢谢，这事儿简单吧？谢谢。但是问题回应的这句话就非常复杂。你比如说，老师教谢谢，不客气，这是第一个要学中国话的，就学这五个字儿，对吧？嗯。但是问题生活中很少有人这么说。你比如一老外说谢谢，我就说客气。少说了一个字儿，这老外就晕了，就是这老师教的不客气，你怎么说一客气啊？客气，我的意思是说你客气了，这是一种说法吧？对对对对。第二种，老外说谢谢，我说哪儿的话？老外说老师教的话，哪儿的话？的话，对不对？就是他有多种的说法，就这么简单的一个事儿，他可以有无数个说法来解释这个问题，嗯，所以这就中国话的一个复杂性。哎呀，这个真是挺非常复杂。这咱们说的是个最简单的了，不能再简单了，嗯，还要让这个老外且学呢。但是你看，我在你这儿感觉到是一种老北京待人呐，啊，实际是有那么一种劲儿。但是现在这种劲儿啊，你要说现在是羊啊，你到那个网上看看，嗯，他那个骂人的关系。很不温柔啊！现在没客气，这现在没有这个，没了。我现在在外国人身上反倒觉得真客气。你知道那天就是我楼下有一外国人上来，哎，我觉得真有意思哈，咣咣咣一敲门，给我讲英文，我他勉勉强强，哎，他怎么讲啊？他说，Your music is beautiful。那就是你的音乐啊很好听，但是太吵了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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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太吵了啊，太吵了啊！我说什么？我想起来，我说那个 no， the music is bad， I 什么 as same as you， 就是我跟你一样 ，because the music is there， 我一指隔壁，是隔壁的，不是我的，你知道隔壁。但是我觉得挺逗的，这个外国人他一说，哎呀，你这个音乐非常好听，只不过呢，这个我要睡觉了。他很温柔。现在反倒你说我们人与人之间，咱们在网上呢，通常就拿一拖把网上楼上的太吵了。没错没错，你这咱家骂一个大片你看能连续100多个臭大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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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但是问题是你要把网上这些骂臭大粪的人全集中在这一块儿哈，嗯，咱们把张艺谋坐在这儿，这帮人全说好，全鼓掌。这是中国人最孙子的地方。马先生，这你不信？你把那些说谁骂的人全搁跟前，人家绝对不骂了。嗯，然后说张导演，咱他妈合个影吧。哎呦，回去还拿着说，你看我跟张艺谋合影了，肯定是，就是全是这个。是你不用说他们，我就是张艺谋坐这儿。哎呦，黄金甲太好了，因为我参加过无数个这样的会议，说没有人敢在上面说话，这是我们民族也最优秀或者说最不优秀的地方。去广告吧，说的尴尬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现在这财富榜啊特别多，鲁豫都上榜了，谁上榜谁害怕。就哎，人家就讲黄金甲这个名字啊，很有寓意嘛，不是说拜金的社会，你当然是满城尽带黄金甲嘛，是吧？你看我这儿还看一个情侣富豪榜都出来了，在中国
这个最有钱的情侣是杭州绿城集团宋卫平和夏一波夫妇，财富达到66亿，这是第一名，十大情侣富豪啊。人家这个总编，这个杂志什么蒙代尔杂志还说呢，说中国夫妻俩的财富水平已经达到世界级水平了。像贝克汉姆夫妇也只有13亿人民币，如果拿到中国来，前十名都进不去。哎，我听你们这拍卖场上好多人说，说现在中国有钱人怎么那么多呀？它是因我觉得是社会结构发生一个，它这个发生变化是一个表象，它实际上从根上发生问题。由于信息的这种高度的这个传输的这个结果，导致现在有很多年轻人发财，过去是不可以的啊。对他们说，现在好多20几岁的小伙子，好大，过去没有这个可能，因为它形式社会发生了一个巨大的变化。我们上一次信息发生巨大变化的时候呢，是东汉，是蔡伦发明了纸，纸是一个浓缩信息最好的媒体。对对对对对，在那之前叫汗牛充栋，嗯。那一捆也写不了多少字，是吧？是是，说过去说学富五车，那五车要拉光碟，这么一掐吧，人家都弄不明白。古人其实没看几本书，对不对？没多少，一张 DVD， 对，就一张 DVD， 那你都看不完，一辈子看不完，对吧？是，嗯，信息在浓缩，所以呢，在影响人类文明进程中最重要的就是一项发明，就是纸张的发明。那个是2000年前的事儿，那我们这次呢，就是浓缩到就是互联网。嗯，它是使信息传达速度瞬间到达，就是我告诉你的事儿，你马上就知道了。那这时候它就格局就发生变化，就导致年轻人，为什么现在年轻人发财多，岁数大的反而发财少？没有人在互联网发财的人，50岁以上的很少，都是30-40的。不上网不发财。对，它这个是改变了一个信息传递的一个速度，还真是，它就不一样了，它富翁的构成是不一样的。没错，要真是我们处在一个数千年的变化当中，那我们现在出现这些社会意象，算得了？马老师说这话，我有一句为证啊。就是现在时代，这次时代封面不是个镜子吗？对对，网民评选时代2006年度人物，嗯，就是网民嘛。由于你驾驭着全球媒体，建立并塑造了新的数字化民主社会，无偿，你看这无偿提供内容，并击败了专业媒体从业人员，所以年度人物就是你。就是你，真的，多少财富从这个里边出来了。我那天还说，我网上好多东西都很无聊嘛。那人家有人说，你知道现在叫无聊经济吗？这都是这个技术一改变呢，多少资本就在这个里边运转，这是个消费大项目。